李长寿花呢，这个花已经基本凋谢完了，接下来呢就是要给它及时的做修剪，让它快速的长一些新芽出来，不然的话呢还不修剪的话就影响到后期长新芽。那么我们给长寿花修剪之前一定要准备好杀菌药，给它修剪完了马上给它喷洒一次杀菌药。我用的这个杀菌药是宇宙多菌灵，它是一种潜伏剂，非常适合给长寿花修剪之后拿来做喷施，预防病害。首先我们给它做修剪的话呢，主要是把这些花杆修剪掉就可以了。我们修剪长寿花的花杆呢，一定要注意一个细节，也就是把长寿花的这条花杆底下的一对叶片给它剪掉就可以了。这些呢我们要重新的给它整理一下。除了给它修剪花杆之外呢，底下的太多的这些老叶片也给它清理一下，尤其是这种发黄的老叶片一定要给它清理掉，增加底部的通透性，让它通风更好，不容易滋生细菌。那么像这种侧芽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挖出来作为分株繁殖，也可以直接将它修剪掉。那么像我这一颗的话呢，我就直接把它修剪掉就可以了，及时把它剪下来做扦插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像这一种枝条修剪完成之后，接下来就是给它用这种宇宙多菌灵按照1:1000的比例兑水给它喷洒整颗植株，因为这些切口比较多，比较容易感染细菌，给它喷洒一次杀菌药的话呢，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预防效果。接下来还有一步非常关键的，就是修剪完成之后给它使用这种快速生根粉来浇灌根部，目的是让它在没长新芽这一段时间呢，把它的根系长强壮。因为现在它的营养成分往上输送的会比较少，所以说呢它会快速的长根。我们只需要按照1:1000的比例兑水连续给它浇灌3到5次，每次等到土壤干透浇透就可以了。等到它新芽长出来之后，它的根系也发达了，那么长出来的新芽就更加强壮了。好了，这就是给长寿花修剪之后需要注意的一些问题，也希望呢对大家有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